各位好，欢迎收看《独立特派员》。在这里，先祝您新春愉快，心想事成。新年假期，不晓得您有没有跟家人一块到游乐园去逛一逛，到老店呢？这几年，不少游乐园的业者为了招揽客人，纷纷推出了类似马戏团的动物秀。而当我们看到训练有素的猴子用两脚跑来跑去，忙着接球，或者是看到老虎跳火圈，看起来很有趣，但是您会不会觉得有点怪怪的，甚至于心不忍呢？毕竟这些动作违反了动物的天性。最近还有一些号称推广保育的动物秀，鼓励民众用手去摸狮子啦、老虎啦，甚至一屁股坐在鳄鱼的身上，这是一种机会教育吗？更要命的是，难道不危险吗？我们的南部特派员周传九、郑仲宏特地走访了几家游乐园，带您听听欢笑声背后的另一种声音。一家人快乐地来认识动物，但是一再把手伸进笼子里，终于发生意外。哦，流血呢！为什么他背那个鼠药？来参观老虎，却非要把手伸进笼子才过瘾。它不会真的咬下去。不想碰鳄鱼的孩子被家长硬拉到鳄鱼身上。野生动物保育在国内渐受重视后，当街杀老虎的场景已不复见。但各地以教育推广野生动物保育为名的活动越来越多。这些活动究竟为民众，特别是下一代，提供什么样的经验来看待保育呢？1:30整，在顽皮剧场有一场石蟹猴与金刚鹦鹉的表演秀，欢迎各位来宾到会场观赏。在南部的一个游乐园，猴子正要表演。这类表演现在在台湾还不少，变成动物园展示之外的附加活动，拉抬客源。猴子的动作加上司仪的润饰，显得很热闹。一次接到2个速度位置不一样的，对猴子来说一点也不困难。它不正常，它怎么可以这样子走路？那个走久了关节都会有病。一般人看了就算了，不过动物保育专家却提供了一些观察角度，分辨低品质和高品质的动物表演。传统的马戏表演，强迫动物去做他不愿意做的事情啊，他明明像老虎啊，最标准的，他不是坐的啦，他本来是趴着的，但是你就是一定要他做啊，或者是他本来不喜欢火的，但是你就非得让他去跳火圈啊，像这种都是做他跟他本性相违背的事情。那在传统上，很多人会把这个东西当作我制服了你哦，确实是这个样子。驯兽师他的很大的观念就是说我让你怕我。那很多被训练过的动物都很怕他的驯兽师，所以当他看到驯兽师的时候呢，他会呈现恐惧。我们看日本的那个猴子兵团的表演，那个每一只猴子站在台上碰到他的训练员的时候，都是龇牙咧嘴的，露出恐惧的样子。那你一看到这种行为表现，你就知道他是在惩罚式教育下出来的。这些动物的这些表演都是非常非常符合它天性的，然后呢，展示它的这个高人一等的一些能耐，然后又能够发挥它的体能，然后又让你觉得非常的轻松，而且你马上知道，这个是我办不到的。那像这样子的表演呢，有，但是呢，如果我们注重表演内容的话，这样子高品质的动物表演一样有可能会在台湾。
让我们根据裴佳琪教授的观点，再来看这些表演是否让动物快乐地发挥所长呢？业者也有一套对经营动物表演的观点。把它这样训练下来的结果，我们获得了一个结论了，就是动物其实它还是有那个表演欲的。大家可以看，对不对？它表演，它不会觉得痛苦啊，它是很高兴。有的动物它还会真的要去骑脚踏车啦，对不对？还有的投篮什么的，其实它是很乐意来做这个动作。我们一点压力都没有给它。像我们那个猴子，它骑脚踏车啊，我们那个表演的舞台啊，并不会说很大。你几只猴子啊，在那边骑来骑去的，它不但不会相撞，而且你人站在这个地方，它骑从你前面过去，绝对不会压到你的脚。它那个角度抓的比我们人还厉害。猴子一天要表演2到3场。为了不必在一场表演完带到后台或者更好的地方休息来耗费人力，也为了不伤害观众，所以白天3场表演之间大都固定在一个地方。束缚过久，造成重复摇晃的刻板行为。为了表演要穿上动物不习惯的人类衣服而受到惊吓，不难见到裴教授所说的呲牙咧嘴的反应。为了安全和快速使猴子按主人的意思反应，绑在脖子上的绳子并不长，也造成许多翻滚的动作总是被扯到脖子。并不是每只猴子都很能配合学习表演需要的行为，而且按照主人的指令程序来做。所以需要更多的猴子准备，能够为主人卖命的岁月也有一定的限度。业者宣称还预备了表演猴的退休宿舍，可以养老区比较大，空间比较大。你所谓的空间比较大是跟哪里相对比较？就跟这边，这边。我们表演的就是关这里这样。所以这是老的吗？他不会表演。这也不是老的。我刚才前面提的一个论题是说，这里是老的猴子，给它比较大的空间，但现在这里关的不是老的猴子。对，因为还没有那么老的猴子可以到这边来嘛，所以现在就是说你不会表演的，就让它也等于说在那边静养啊，因为你也总不能说把它给丢了，这不人道啊。猴子的健康让屏科大动物收容中心的工作人员质疑，尤其是颈部的对称性掉毛。压力太大会造成对称性掉毛，因为如果你是霉菌感染的话，你不会变瘦。可是我觉得那一只它是压力太大，因为它很瘦，它不胖。动物真的都快乐的表演吗？非常好玩。不远的鹦鹉区，一次可以看到很多金刚鹦鹉，它们为什么不飞走呢？好像请问姐，这也不会飞。A 哦。啊，唔就飞走啊？会去飞到倒来哦？你就训练呢？阮这只无啥物，这拢枯啦，无啥物树啊。啊，去飞到倒来？啊，这内底拢有拢树啊，啊无物件通啊，这你看食的。我都在等的，大鸡。啊，有当时也不会出来个等来没有？但如果仔细看，同一边的翅膀只有一半，其实它们的长相并非天生如此。翅膀没有把它剪掉，没有剪掉，只是那个羽毛稍微修一下而已。那羽毛你修了，它马上再长出来。像我们头发，你把它剪短，它会再长出来。指甲剪短会再长出来，基本上是没有去影响到它的生理状态。你给它这个平衡感丧失了嘛，它没有办法平衡，它就没有办法好好的飞翔。自己的考量，而且要给它营造一个真正大自然的环境。
不要给它射线太大。另外，在园区门口贩卖饲料面包，既可以增加获利，也让游客有机会体验喂食活动。但是动物一天要吃掉多少这样的面包，有无营养均衡问题以及过度饮食很难兼顾了。还有的游客拿起各样的食物塞进动物嘴里，却不会被阻止，只要高兴就好。在这个园区还可以看到，经常都是强者取得被喂食的机会，产后再喂奶的在其后徘徊，更行销售。野生动物在野外找食物有很多选择，但是被圈养在群聚的地方，不当的喂食方式就可能造成这样的结果。在比较重视群聚效应的动物收容中心，就不接受访客喂食。而专职喂食者又采取分散分类喂食的方式，可见差别。我们把蔬菜跟水果分开喂，因为我们以前是听说，本来是考虑说要不要一起喂，就后来发现会变强势的会把水果吃光光，然后弱势的就吃那些蔬菜，这样我觉得不是很均衡，所以我们刚才就分开喂。来，起床啦！来到另一个游乐区，也获得许多地方好评，具有所谓教育意义。这边干嘛？这个地方很敏感。你头前是较安全，你边仔是做危险的。我给把手拢放边啊，所以它是转身往两边仰。业者对外也这样自诩。我会介绍一些动物它的生态习性啊，然后像鳄鱼来讲。你在哪一个位置是危险的，在哪一个地方你不用怕它，因为它鳄鱼它是斜视，它是往两边，所以我会下去做一些示范。然后那个比较危险的动作是，它嘴巴张开的时候，它的眼睛它根本看不到前面。有时候我会表演说把头伸进去，即使它看不到，它是不会咬，除非你去碰到它的嘴巴，它有可能会咬下去。这就是一种比较专业一点，不过我会让游客知道说，其实鳄鱼也不是真的那么恐怖啊。就会不会造成大家认为说，鳄鱼是不可怕的，尤其是小孩子。那以后他到了别的地方去，他对鳄鱼失去警觉。你有没有想过这样的问题？我有跟游客当然讲说，叔叔是有练过的，像小朋友啦，我会跟他讲说，特别是说一般的鳄鱼的话，像野生的你不可能那么接近去靠近它，因为它是非常有攻击性的。但是这是人工养殖，它比较温驯，所以可以去接近它这样子。每一只鳄鱼都这样哦。就这样子。鳄鱼被大家当成沙发椅轮流坐，成人想要找刺激固然是愿打愿挨，但是有的小朋友不愿意坐，也被家长硬拉到鳄鱼身上。抱着它。1、2、3，看前面叫。在一旁，蟒蛇卷人也当成卖点，孩子在大人导演下把蛇挂在身上，就拿着就可以。好，笑一个，妹妹拿着。不会咬人，你看，可以摸它眼睛，软软的，很好摸哦。我也想要，你先，快点，淑萍姐姐都敢，连鳄鱼都敢做了。这样到底是在满足谁？这是教育吗？你不害怕？那什么感觉？冷啊，冷的，会很重。你不怕蛇哦？还蛮怕的。那你怎么敢抓它？因为看还是要玩。蛇来了啊！蛇来了。都刺激哦。另一个南部小朋友户外教学活动的地方，还参观蛇活吞老鼠，也叫保育教育吗？这些活动对孩子知识与性格的养成价值，幼保老师非常存疑。其实孩子现在他有一点在
具体跟抽象的世界里面，还有他自己的想象世界里面，所以看到他这个状况的话，其实对孩子可能会产生，就是他可能会想他自己是那个蟒蛇吞的那一个受害者，所以也许会造成他心里面晚上睡觉产生另外一层的像做噩梦啊或等等之类的想象。然后另外一种孩子是他会把自己想象成是那一只蟒蛇，所以有时候反而会增加孩子的攻击性。我们希望孩子从一些比较具体的事物去了解他生活周遭的事情，可是我们常常忽略了一点是所谓的安全教育跟他的一些危险性的一些问题的提醒。如果说你是为了要让他去触摸，让他感觉，可是在这样状况下，孩子他会没有办法分辨什么是危险，也许以后他会造成一种想象是说，以后我就是看到这种攻击性的动物，其实它是安全的。园区为了让民众能够在有限空间参观多样动物，又要顾及游客安全和污染，采取了将大部分动物集中到水池上方的措施。游客在这里看到的鸵鸟是不可能出现在其他空旷地方自然的行为。哦，有了，它已经得到了呢，它已经有。排泄物固然有上千只无锅鱼清理，堪称创意。但很多野生动物也因此都住进了以铁网撑住脚踏板的水上之家，加上不时有游客接近的紧迫，动物的双脚远比在陆地上的压力要大得多。当时是考量是说那个排泄物直接到水里面，比它在陆地排泄物，然后身体会弄脏好一点。但是就是那个爪子可能影响会那个栏杆会影响那个，这个的话我还会以后应该还会再改进啊。这还算是重视卫生的。再来看另一家鳄鱼参观园区，许多鳄鱼躺在自己的粪水当中。固然不少爬虫类原始栖息地本来就不很干净，但是户外教学如果为了学生安排参观这样的饲养方式，能带来什么保育的教育意涵，恐怕也值得推敲。小时候都给客人抱在身上照相。一旁的老虎区就更吓人了。不能摸吗？可以摸啊，看你要不要摸。好，真的假的？虽然台湾游客在世界各地发生把头手伸进笼区逗狮虎发生严重意外时有所闻，但是还是有不少民众以此为乐。比较想摸它不会真的咬下去很好摸，我觉得很像娃娃。这还不过瘾，还要让老虎舔手。没它啊，它不会咬，口水臭臭的，要记得洗手。它吃肉，它刚吃完肉，所以有味道。老虎都去摸，这些可能抓了人不放手的灵长类也不放在眼里。好可爱啊！我们可以握手吗？看它，如果心情好就和你摸了。别摸摸。它会摸那边，不好，这限制级了，不要乱摸。看公猴发情也变成重点。发情了就会，没有母猴子和它交配，它就是摸自己的 LP 了。这时他们又想去摸。放开，你都没拍谁，我也拍谁了，同性恋的。可是他手摸，刚才他的那边，你把他握吗？后来呢？这里的野生动物几乎都是狭小的空间，谈不上动物福利了。